早上去山上干活喽，烟雾缭绕的，带你们上山上去看看雨后的风景。居高临下，站在山上往下看，一片绿油油的，都是芒果树啊、香蕉树啊什么的。刚下完雨，风景挺美丽的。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把大师给盼来了。3台铲车，那里还有一台，3台铲车没有一台能用的，一天得装几十车料，没有办法。我这台挖机啊，就每天今天换锤，明天换斗子。别人晚上下班吃饭了，我还得换这玩意。还有呢，那2台挖机都破的没用了，干着干着管子就坏了。今天晚上估计这台铲车能修好，修好了我就省心了。专门买了2只鸡，给我们修铲车的大师今天晚上整点下酒菜。这鸡一只5万郎。有个2斤重吧，一只。这台铲车修好了，驾驶室我刚刚把它吊上去了，待会试一试。2只小鸡也杀好了，就等着下锅了。刚说准备下班了。又拖来了20桶柴油，4000升，得加10桶留10桶。柴油往里抽了，加个10桶留10桶，给那边2台大的发电机。抽，每天生产线都是用的工业用电。现在雨季不刚来嘛，每天晚上夜里啊都是下大雨啊，打闪电啊，供电局就把电给它停了。停了到白天不下雨了，电也不送过来，没有办法，只有发电机发电。还有1桶加完了，树哥帮忙看着，加好了，他用锁把它锁起来，上面盖给它盖上，准备吃饭喽。